如果说楼上漏水到你家，他不处理怎么办？又或者说你的邻居家漏水漏到你家，然后你漏到楼下去，楼下找到你，但是隔壁不处理，这个渗水源始终没有控制住，那这种情况下又该如何处理？今天我们就去化解一起漏水纷争案。他漏的位置就在这个位置。我们师傅上次说是哪个位置有问题？师傅说的是对门子改了这个管子之后，对门子那个有可能这些管子漏了。你看嘛，这是实的。这个洞是5月14号我们师傅打开的，为什么要打一个洞呢？找我们的业主是10楼1号户型，当时他们家全屋检测过，确实没有漏水的迹象。为了验证是隔壁漏水，所以说开了一个孔。你刚说隔壁放水不漏，是隔壁放哪儿水啊？隔壁楼上。什么时候放的水？他们往前几天放过有点什么东西。原来第一次来过时候，就你们师傅来过时候的放水，就楼底下上面放水，我们这边在这儿清出来。他当时掏洞有没有水出来？有水，这边没得水了对吧？你总共是几楼？你现在是几楼？10楼。还有上面还有好少层？只一层。只一层。他是洗菜过这份，还有个这儿的位置，就是你看嘛，这波天晴了，这个位置都还湿的。墙上打了一个孔，确定是隔壁漏水过来的情况，也给隔壁2号户型反映过。由于2号户型不太好说话，也没有开门。听说他隔壁自己也是搞装修的，但也不知道隔壁是怎么维修的。间隔了2个月，虽然说开的孔里面没有冒水了，但是楼下依然在反映漏水。像这种阳台、厨房都是相对的户型，检测时一定要考虑到隔壁是否漏水，因为楼下是厨房的排水管周边及厨房的灯孔周边在渗水。在我们第一次检测之前，大哥甚至想到了把排水管改掉，怀疑是排水管渗水。这儿通过去，看这个管子个都，我以为我这个地方漏嘛，我现在不知道它哪儿漏了。这个管子本来是在楼底下，对不对？那根管子是通到楼底下这个位置。对。底下拐了个弯，接在管上面的。对，我现在把抬。你现在相当于明管都不用了，现在自己在这儿打了个洞。因为我原来怀疑他在这儿漏。现在他们漏的位置，我这个都没得进水了，他这个位置弯头的，他还是有点跌水，因为这肯定就是这个位置这一溜。我现在还怀疑。也就是说这样的，现在那个管子穿到楼底下，然后楼板与那个管子周边还有点渗水，是这个意思吗？就是我现在没用这个管子，它管子还是。当时我们师傅在这个灶台上面开了一个孔，在11楼的1号户型上面放水，这个孔里面水量没有变化。在楼上的隔壁放水，这个孔里面的水变大了，所以说确定了是隔壁的排水管出现了问题。当然隔壁能开门，这个事情就非常的简单了。遇到这种不开门，你们怎么办？这个大哥是楼下吗？这个是我们领导，这我管领导。5月份检查出来是隔壁渗水，过了没几天洞里面就不出水了，应该是隔壁想办法修了。但是又过去了2个月，下面的水量只是变小了，但是依然在滴水。这种房子结构很简单，属于一层排水，楼板只有12公分厚，它的存水量肯定达不到，能连续漏水2个月。901不断的找1001说你们家的漏水一直没有处理，但是1001想尽了一切办法在测试，甚至进行了改造，但是问题始终得不到解决。业主跟我约了好几天，他们也找到了物管的主管及居委会，想再做一次精准定位检测。楼上的业主及物管的主管，我们再次进行一个案情分析。居委会在楼下跟隔壁的邻居做思想工作，看他人是否配合检测一下。在我去检测之前，业主已经停水3天了，人也没有住在这里，所以说我们确定供水管没有问题。隔壁的邻居现在在楼下，我们可以对他楼上进行一个水表检测法。这边你要把他们家也关了，把他们家都是同一时间段关的哈。当然还有一种可能，现在表确实我打开的一瞬间，他们家表要转，有2种因素。第一种可能就是真漏，还有一种可能就是啥子？他们家比如说某个马桶在补水，所以这种情况很简单，如果他们家进来了，把马桶脚阀就关了，水龙头不漏明水，用这个方法就可以判断他们家水管漏不漏。现在2个表都是关了的，我们静止3分钟，我们再打开。我们先开他家的吧。开了一瞬间，你看到起，看嘛，表没动嘛，那再看他家，看没嘛，转那么快，所以说他们家有2种可能。如果说是马桶和净水器都关闭的情况，或者说不漏水的情况下，保100%他们家水管就漏了。当然，如果说他们家马桶确实有点走水，或者净水器有点走水，那个方法就不准确，这只是仅供参考。要标准就是我们要进去把阀门确实给关了，这你本人进去给关了。就很简单，就这个事情就很快就出结果，搞得太复杂。你听我说，那个是个公用墙体，看到起嘛？他们家在这儿埋了根排水管，在这个位置，这是排水管，然后他们家这个地方也埋了根排水管，
然后房子设计的时候是先做的排水管，再做的防水，也就是说表面是发现不了的，这边的水可以往这边传，这边水又可以往这边传，你咋个能判断现在排水管没得问题呢？没法去证明这个事情，那只有验证放水来测试。当然，热水器看嘛，他们家这个热水器阳台这个地方挂了个热水器，他们家的这个地方也有个热水器，他们家位移到这边来了，实际都在这个位置。然后热水器，那个脚法，现在是我们现在不是在这个地方开了个洞口吗？对不对？这个位置有点渗水湿度，对不对？然后热水器那个脚法是高于这个洞口的，不排除这个供水管出现问题，对吧？也不排除你们家也可以用打压的设施，随意配合。但前提是他们家现在要配合。打压有2种打法，有一种叫人工加压，还有一种叫自然加压。自然加压是什么的？我们在热水器脚法断开的地方接一只表，然后我们把水打开之后，那个水表是串通的，我们把这个地方阻断，总表一关，这管道里面原来自身压力，比如说你们自身压力是2公斤，那我们把总阀一断开之后，我把表冷热水断开之后，我们就用它自然压力看，我们那是高精度表。然后看它这个下降，哪个管子在下降，哪个管子就漏，不下降管子就不漏，就很简单，只需要几分钟的事情，不搞那么复杂。我们在楼上把案情分析得头头是道，居委会的人上来说隔壁就是不开门，不知道两家之前是否有矛盾，或者说是其他原因。这家的业主刚才也讲过，最近天气这么好，温度这么高，楼下901的窗户顶边还在滴水，而且速度还不慢。那可以想象这个漏水量还不小，我猜想楼下902的厨房顶部或者是阳台边上应该也有渗水的现象。那为什么这几个月来902楼下没有反应呢？最后他们物管又查找了联系方式，给902打了电话，叫他回来看一下。最后经过多方协调，902的人赶回了家，因为他这个房子简单翻新了一下，也并没有住人，所以说他也不知道有没有漏水。现在唯一的希望就是寄托在902的顶部是有渗水的现象，多一份证据就更有说服力。现在我们揭开扣板看一下是什么个情况。看嘛，都出水了的嘛，看嘛，这不水吗？你害怕什么？你看，因为我给看不到，你看嘛，管上面都是水。你看。上这儿漏的有点凶，晓得嘛？我这儿都是属于的结了，我跟他说过，他说他弄。这个持续漏久了之后，这面管的水就漏到楼下去了。不能漏下去，我这就不得那个。你不得漏到楼下，楼下他一说你，这个事情扯得复杂了。走，有水，跟他有水兄弟。全是水的吗？跟他有水下来。我们再来看一下外墙窗户是个什么情况，看见了吗？果然漏明水。因为他这个漏水现在已经波及到几家人了，这个时候102的人才愿意出面过来看一下是个什么情况。漏就给你弄，他觉得漏哪点就把它整就是。还是把检查到漏点，你还是检查。我不要那个，我就检查。现在可以肯定，1002经过共用墙漏水到1001，而1001漏水到901，901一直反馈1001漏水，而1002的水也甚至漏到了902。现在这个情况是，你修也不用修，检测也不用检测了，肯定是他们家了，因为隔壁下面在滴水，也在漏。也在漏啊，对了。他上等下，他现在还不认账，他不认账啥子？他说有可能是冷凝水，他把扣板接起，他说再等2天还有水，他自己想办法解决。他说我也不得找他来修，我自己想办法，就这意思了。他如果说楼下过几天依然在滴水线，已经滴明水了。如果说过2天他下面滴明水，他自己去解决他的问题，他把他的问题解决了，你那边就好了嘛。对了。好，哦，就这么个意思。你们还遇到过哪些奇葩的漏水、奇葩的人呢？本次视频就到这里，谢谢你的观看 ，Goodbye。评论加关注，维修不迷路。